学比学比，阿维学比，冷热酸甜，想吃就吃。您现在收看到的是由冷酸林冠名播出的娱乐金风娱乐虾喜八面通。大家好，我是孟佳。最近呢，有很多大片引进了中国市场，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组局去看电影，尤其就是谍影重重五了。在这儿呢，也跟大家说一个谍影重重五的最新消息。就在昨天傍晚时分呢，中影数字官网上新了新增公告，他说啊，这谍影重重五呢，即将增加2D 版本的排映。其实啊，这个电影在国外它本来就是2D 版本的，3D 呢是后期转制的中国特供版。不过呢，这上映两天之后呢，有一些观众就表示 3D 版本看完之后让人觉得很头晕，甚至有一些影评人也指责这后期转制 3D 版本是对电影的一种破坏。说到这儿呢，突然觉得有一点点幸运啊，这几天没有时间去看电影，如果说真的有 2D 版本的话，我一定是支持 2D 的。那么接下来呢，精彩节目马上开始，三分钟的时间来看我们今天的娱乐快讯。在演家有儿女，张一山进组主演出掌声。张一山因为网络剧《余罪》一跃成为演艺圈当红炸子鸡，不仅成功褪去童星的标签，其身价也是不断上升，档期已经排到了明年年中。据了解，张一山即将进组大型情景喜剧《家有儿女》出掌声，出演男一号。该剧是张一山经典之作《家有儿女》的升级版，将在9月15日在北京开机。在此之前，大众眼里的张一山始终是那个承包了《家有儿女》一半笑点的搞怪童星。2004年，年仅12岁的张一山出演了情景喜剧《家有儿女》中的刘星一角，成为了家喻户晓的小明星。我要感谢我的爸爸妈妈、弟弟、同学、老师、朋友，感谢广大观众，感谢献身于艺术事业的同志们。不知道的，还以为咱们得了诺贝尔文学奖呢。张一山表示，此次回归《家有儿女》，出演其升级版的《家有儿女》出掌称男一号，也是出于情感的考虑。该剧不仅重聚了《家有儿女》的原班制作团队，还在保留重组家庭这一设定的基础上，启用了新的人物关系和故事情节，升级演绎出掌称的子女步入职场、踏入社会的人生阶段故事。彭于晏被曝得罪成龙，被罗志祥幻觉，各方回应报道严重事实。彭于晏近年来因主演《黄飞鸿之英雄梦》《胜者为王》等片，被封台湾影坛第一小生，因票房屡破亿而被称为破亿哥。不过最近有消息传出，因档期难调惹毛成龙，于是成龙8月开镜的科幻喜剧新片《机器之血》索性改找最佳绿叶小只罗志祥，直接把彭于晏给换掉了。传闻一出，立刻在网络上疯传，甚至有网友扒出了彭于晏过往耍大牌的证据。对于传闻，彭于晏在昨天出席新片《湄公河行动》的发布会上就予以了澄清。有关这个新闻，我是完全没有收到这样的戏，收到这个戏，我是一直是他的影迷，然后我也跟他吃过饭，聊得很愉快，我会继续支持看他的戏，而且这样的报道对其实对成龙大哥还有罗志祥先生很不公平，因为他们都是非常努力在拍戏。随后彭于晏的经纪公司也做出了回应，称报道严重事实，他之前并没有接受机器之血的任何邀约。而小猪的经纪人陈振川和机器之血的制片方都做出了回应，表示这部电影罗志祥一直都是第一人选。接替范冰冰，李冰冰获邀出演好莱坞电影。话说日前幻觉的事还真不少，这边彭于晏刚刚否认曾获邀出演成龙的新片，这边又传出国外媒体报道，由于档期的冲突，范冰冰将无缘华纳兄弟电影《巨齿鲨》的拍摄，而顶替他的则是李冰冰。记者就此求证李冰冰工作室了解获悉，李冰冰确实接了此项目的邀请，但是是在去年11月份的时候，李冰冰档期不合已经婉拒，但上周五又再次接到华纳兄弟关于这个项目的邀请，目前双方正在沟通中，还没有最终确定是否出演。据悉，电影《巨齿鲨》讲述的是一个古生物学博士率领他的团队在马里亚纳海沟下潜到地球海洋最深处，寻找遭遇灭绝的史前生物巨齿鲨的故事。这部影片将在2018年3月2日上映。随风编辑整理报道。哎，刚刚呢，我们的娱乐快讯之中呢，有说到啊，张一山是确认出演《家有儿女》的升级版。那我们的节目组呢，也是询问过了，杨紫表示不会出演。原版班底呢，说的是原来的制作班底，像宋丹丹和尤浩然这些都是不太一定的。那么接下来呢，虽然有一点点小小的遗憾，不过没有关系，大家要准备好纸巾，因为马上就要进入我们今天的夜夜消痕板块。夜下现掌声。夏日夜晚，夏日，那你比较上午的导演，湖南菜的味道，茶
子下去很有故事，大子的好好瞧瞧了。夜呀夜呀夜宵魂，夜宵故事娱乐集结魂，集结上当。夜宵故事啊，那最近这几天呢，我有朋友就跟我讲，每天晚上7点在娱乐尖峰中看到晚上上哪儿吃宵夜，已经成为了他的生活标配了。那么今天呢，我们的先锋记者到各位去的是一家开了22年的老店，而且相信啊，很多人都知道，而且去过。这口味虾呢，就是店子里的一绝，分量大，价格实惠，而且虾子也是非常的新鲜。听说啊，还有一群死忠粉是跟着这家店从小吃到大，从儿子念书吃到了有孙子。那这家店的杀手锏口味虾到底有什么样的魅力呢？先锋记者找到这家店时是晚上8点，尽管因为街道整改连个招牌都没有，但里面却别有洞天。一进门就被这完全满座的场景吓了一跳，客人们推杯换盏聊天逗趣，整个氛围就像是一个大聚餐。看看每位客人的桌上就知道，这家店正是以做虾而闻名。够辣够鲜呀、肉很 Q， 味道进去而且特别香。在客人们的眼里，这家有着20年岁月的老店似乎有着独特的魅力。不论是哪种做法的虾，都是客人们到店必点的大餐。虾的供应一部分来自他们自己的养殖基地，但由于夏天需求量过大，还有一部分需要进货。在后厨，先锋记者看到了正在剥虾的老师傅，手脚内脚一个麻利。就是呢，把头剥掉了，把头剥掉了、还有这个腮，腮脖子很容易搞干净的。还有这个，人一般放的是不剥肠子的，我们这个是肠子，很容易剥掉的。哎，那这是怎么剥掉的？有什么手法吗？就扯碎最中间那一要拧一下，它那个尾巴就出来了。去鳃去肠子，和新闻记者聊天的短短几分钟，一大盆活虾就迅速爆好了。老板表示，现在每天虾子的销量大概有200多斤，每天都会根据销售量进货，没卖完的虾子也绝对不会进冰箱再出售。为了保证食材的新鲜和干净，所有的虾子都是先放在清水里吐出泥沙后才开始剥壳。剥好的虾还要用刷子把腹部洗刷3-4遍，一切就绪后，虾子就可以下锅了。最主要是新鲜嘛。这个的话就是火候有很大的问题。第三个的话，这高汤里面有秘方的嘛。这个秘制高汤来头可不小，是用童子骨和鸡架小火熬制而成，每一份虾里都要舀上一勺。除了招牌的虾，手撕羊排、香辣牛蹄和香菜拌凉粉都是夏日食客们的必选菜系，既下酒又咽饭，拿起筷子就停不下来。看着食客们几乎连自己的手指都要吞进去，先锋记者忍不住上前打探了一番。那时候在圆角岭煤炭亭那里，就是一种大排档一样的了。然后我就在那里吃，我吃了以后呢，我觉得他那里确实的味道也好，老板为人也相当不错，然后我们就成为朋友了。他搬到那里，我就跟到那里。这不问不知道，一问还真是吓一跳。先锋记者一共采访了5桌食客，每一桌都告诉记者，他们都是吃了10几20年的老顾客，哪怕是最年轻的一桌，知道这家店的存在都已经有6-7年之久了。大家嘴里说的最多的，除了干净又美味的饭菜之外，还有老板的人情味。开始是个搭一个帐篷啊，搭个帐篷从那个时候搞起的，那个时候名字都没有，刚开始就知道老板叫他们叫做球宝。球宝，我老公在外面打招呼方面的比服务员还要热情，天天就说里面不叫服务员也叫我老公，就是叫球宝，反正客人一多呢，就只听到球宝的声音。老板娘告诉记者，97年刚开店的时候，的确是连招牌都没有一个，那时候吃虾在长沙也是刚刚兴起，虾的价格很便宜，30多块钱就能买上一大盆。刚开店时，夫妻俩分工明确，老板娘负责做虾，老板则负责招呼客人。经过一段时间的用心经营和顾客的口口相传，慢慢积攒了一些人气。但因为各种原因，店子曾经辗转搬过4次。因为我们那时候搬迁到这边很急嘛，也没有通知客人，好多客人就是找问别人熟人，这传来传去的，都把好多客人传来的都找到我们这里来了。有的客人吧，还是从恋爱的时候到现在，小孩都已经很大了，还在我们家吃，看着他们恋爱。也看着他们生子，看着现在小孩长大还在我们家吃。老板娘告诉记者，从最开始两夫妻单打独斗，到现在带上弟弟妹妹、舅舅舅妈一起开店，自己也是越做越有劲儿。家人做事自己放心的同时，对客人们来说也是一个保障。临近12点，店里的客人渐渐少了一些，这时候老板才和员工们像一家人一样开始吃饭。要先请客人吃完，我们才能吃饭，这是我们的，是把饭店的规矩。老板娘人好吗？非常好，发自内心的说真的好吗？真的。去年搞一下装修，好多那些老顾客就跟你说，
啊，你们家没虾吃了，我们真的是不晓得哪里去吃虾了。路人一直在支持我们，再累再苦的时候也是值得的。一家店能够经营20年之久，四度搬迁依旧吸引无数的老顾客。千梦记者相信，除了做的食物真的打动了食客们的胃，更重要的是夫妻二人的人情味打动了大家的心。千梦记者长沙采访报道。是啊，我们常说啊，回家吃饭才真的有意思，因为吃到的是一种感情。这做生意啊，就是做人做口碑，尤其是吃饭这件事儿，本身呢就带着一定的社会属性活动。这家夫妻店呢，就是凭着自己过硬的品质，还有特别好的这样的一个口碑，所以呢才存在了这么多年，还有那么多的粉丝了。当然了，在这儿也要告诉电视机前的你，如果说你有什么好吃的好玩的地方的话，也希望你通过我们电视屏幕下方的二维码留言留地址来告诉我们。那刚刚大家看到这个月销电子呢，也会在我们的公众微信号上找到他们地址的答案了。那接下来呢，我们继续来说吃的新闻。这次啊，不再是吃宵夜了，咱们改吃冰棒。凝冻、灌注、插签子、拔膜、涂巧克力，最后进入到包装，再入库，这套程序就是冰激凌的制作过程了。是不是感觉很稀奇呢？原来平时夏天人手一根的消暑利器就是这么制作出来的。在今年夏天即将结束之际，那先锋记者也是来到了长沙暮云镇的冰激凌生产基地，500多平方米的室内，10个工作人员在一条流水线上进行生产，分工明确，做事麻利。我一个小时400件，400件的话就是40只，就是16000根。一个小时16000根。对对，小冰棍的话，我们是到晚班做，那一个小时就是30000根。听到上千上万的数字，这效率也是把先锋编辑惊呆了。原来想要在流水线上尝下新鲜出品的冰激凌是啥味道时，工作人员就告诉我们，每根冰激凌都需要在入库后进行48小时的检测冷藏，食用最佳，每道程序都要严格把关，甚至每一批成品都得经过公司上下的品尝鉴定后方可售卖，严把质量关，注意卫生，所以不能够随便拿着吃。那今年夏天入秋晚，气温也是屡创新高，通过冰棒雪糕来降温也是成了解暑的标配。这家已经有14年经验的冷饮厂旗下是有60-70种的冰淇淋口味，从7月份开始，他们一天光长沙市场就要批发出去200万根冰棒，再加上其他品牌冷饮的销量，也就是说全长沙每天差不多要吃到300-400万根冰棒。一天呢，我们每天有200万人次的这个消费量，基本上说湖南省基本上有10个人中间吃冰激凌的，10个人中间至少有10个人，有1个人每天要吃到我们的这个冰激凌。从消费的品种来看，售价最实惠的老字号依然是受欢迎，牛奶冰、白糖冰、绿豆冰，这些老冰棒纯粹简单，满足解渴降温清火的基本需求，发挥了一根冰棒最本分的作用。不过新奇口味则是今年夏天的黑马，现在的商家已经细致到吃根冰棒都分男女特别设计了。我们选用的这种微发的这种比较柔和一点的，这个比较喜欢女孩子吃的比较柔软一点。我们主要是在一些比较好的学校啊、影院啊、剧院啊、比较时尚的地方，包括一些夜场啊、KTV 这些，让大家这个不一样的年轻人他需求是不一样的。据了解，今年夏天湖南的气温相对较热，吃冰激凌的市民相对去年是有所上涨，而且对于健康包装时尚的冰激凌热衷度在逐渐上升，反而长沙老冰棒系列销量是有所下降，而且慢慢转入秋季，生产线就开始慢慢的减产，原本是3条生产线同时开工，现在减产到1条，所以说要吃到新鲜现做的冰棒，看来得抓紧这高温天了。先锋记者长沙采访报道。冰淇淋啊，和天气有很大的关系。那么这一家建厂14年的老牌冷饮生产基地，隔壁就是湖南省气象局，所以每天呢，他们开工之前就会先去跑去问一问今天的天气，然后再算一算该做多少的冰棒。他们说呢，再坚持一天就要开始大降温了。在这儿呢，也提醒电视机前的各位，可是不要贪吃冷饮，注意增加衣服了。吃饱了口味虾和冰淇淋，接下来要干嘛？肯定是要做运动了。跑跑卡丁车呢，相信大家一点都不陌生。不过呢，相信很多人是听过见过，并没有真正的去玩过，所以今天呢，咱们就去跑跑卡丁车的赛场兜风去。
在马达轰鸣声中，赛道上的一个过弯漂移，时刻让你体验到热血、速度和激情。这是多少卡丁车爱好者为之疯狂和着迷的，就连许多明星都热衷喜爱。近日，咸丰记者就来到了长沙南边一家跑跑卡丁车俱乐部，恰好是下午3点营业时间，就已经有年轻人过来玩耍了。反正我们一般就是几个人排在一起，然后就是初三有比赛，如果我赢了，我就。比较喜欢速度这种感觉，然后竞技嘛。据工作人员透露，一天下来玩跑跑卡丁车的人数达到了100人以上，晚上的顾客居多，大部分都是有点开车经验才来玩。而赛道的门外还特意为顾客制作了一个前30名的分数榜单，玩得溜的朋友就可以尝试刷新记录，榜上有名。您刚才的速度是多少？哪个？才跑了35秒多。才跑了35秒多。这是你比较不好的成绩吗？我没在这边玩过，我是在 A 级赛道，这种赛道太小儿科了，没怎么玩。看到大家玩得不亦乐乎，对于一直喜欢玩卡丁车的先锋记者来说，那叫一个手脚痒痒，立马让工作人员准备好安全帽，准备出发了。一圈又一圈玩下来，先锋记者是脚踩不住刹车呀。其实跑跑卡丁车之所以那么受年轻人的喜欢，不仅仅在于大家喜欢赛道的疾驰感，更多的是因为卡丁车是带给人轻松自在解压的一种休闲运动方式。先锋记者长沙采访报道。好的，接下来来关注电影方面的消息。 Baby 和井柏然主演的电影版微微一笑很倾城目前的票房成绩还不错，是在2.5亿左右。这电影还没有下档，由郑爽和杨 洋主演的电视剧版本就已经在各大卫视上线了。目前来看口碑呢，无论是电影版还是电视剧版反响都非常不错。只不过呢，郑爽那35公斤的身材依旧是大家关注的一个焦点了，很多人都特别好奇她为什么要如此的减肥。那这次呢，她就公开表示说，刚接到剧本的时候，因为不知道怎么来诠释微微一笑女主的仙气和精怪，所以呢就先努力瘦身，让自己看上去更美更仙。近日电视剧《微微一笑很倾城》举行了开播发布会，郑爽、杨 洋、毛晓彤、白宇、郑言成等全阵容亮相上海。该剧是讲述了计算机系校花贝微微和校草级大神师哥肖奈偶尔间在游戏中相识后在现实中见面的一段从线上到线下的恋爱故事。发布会现场由郑爽、杨 洋组成的倾城夫妇当场发糖，为大家展示了剧中的甜蜜片段，坐单车、搂腰、比心，各种小粉红不断，甜腻到不行。拍这部戏就是因为想去体验一下这种感觉，对，因为看小说和看剧本的时候都被甜到心里了。此前杨 洋和郑爽曾在一起参加了真人秀节目《花儿与少年》第2季，即便两人是首次合作电视剧，但是早已结下的深厚友谊让两人明显比综艺时期多了许多的 CP 感。现场两人也表示，为了该剧的完美饰演是付出了很多的努力。娃娃脸的郑爽为了更加贴近贝微微的状态，在身形上是下了不少的功夫，曾一度瘦到35公斤，被网友们称作是纸片人。而剧中杨 洋饰演的肖奈是一个各项技能都满分的完美大神，不仅品学兼优，篮球技能更是让无数学妹惊叫连连。而为了在剧中大秀好身材，杨 洋也是积极健身，无论工作到多晚都会坚持锻炼。比较肉肉，所以在演的之前呢，就差不多有1-2个月的时间，都每天只去吃一些蔬菜啊，加一些蛋清什么的，也可能吃特别油的东西，就每天都会，不管是拍到多晚，晚上都会回去练2个小时的。由于微微一笑很倾城首次尝试使用游戏特效场景，无论从道具、服装、场景、人物造型，甚至是对白，都加入了大量的游戏元素，让观众随着剧情游走在2个次元的时候有完全不同的感受。不过对于演员们来说，这却是个很大的挑战，因为录制的时候他们的表演完全靠自己的发挥想象。其实这感觉还是挺难的，因为在片场拍戏的时候都是绿背景，那我们每天都是不知道面对的是什么，只是一个空的一个绿背景，每天其实拍得很枯燥。对，那个时候就得靠自己的想象力吧。而且其实我觉得我特别感谢我这次跟我合作的几位小伙伴，真的很感谢他们，因为其实大家在一起应该是要特别有那种化学反应的，我觉得这部戏大家都做到了。这种穿梭于现实和游戏之间的恋爱，相信所有的玩家都能在电视剧的游戏世界里回想到自己难忘的游戏记忆，吸引到90后年轻人群的喜爱。新闻编辑整理报道。
虚拟的游戏世界和现实生活结合起来的电视剧，估计有很多50后、60后的家长是看不太懂。不过在这儿呢，孟佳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数据。昨天晚上呢，我们台里制作的网络直播节目《Hello 女神》就请来了4位在电竞界非常有名的大神来做嘉宾，就是直播来玩游戏。那当时呢，在线观看人数达到了527万。可能说到这儿呢，很多人会觉得不太能够理解，很无聊。但是我们要表达的意思是啊，这电子竞技在全球的快速发展是有目共睹的，所以呢，把虚拟的游戏世界搬到电视剧里是一种吸引95后影迷的一种方式了。可能再过上10年、20年，大家就会习以为常。那么接下来呢，咱们话不多说，再转向综艺节目当中爱玩跨界的刘涛。他呢是刚刚拿完了跨界歌王，马上就要跨界出去了相声了。昨日，江苏卫视第四季度即将推出的综艺节目《喜剧总动员》在北京召开了发布会。这档综艺节目不但集结了各路喜剧大咖，更是吸引了多位当红影视明星跨界加盟。简单的说，就是一个专业相声或者是喜剧演员搭档一位跨界的影视演员，组成 CP 表演喜剧。比如陈赫搭档贾玲，李晨搭档岳云鹏，这种全新的组合让节目惊喜不断，悬念迭起。有幸先和小岳说唱三期相声，我就已经很开心了。现场李晨自称影视到相声的跨界确实是压力山大，和他搭档的岳云鹏表示，其实我们这一组制胜的法宝是颜值担当。贾玲和陈赫自称是双剑组合，但却在现场被其他嘉宾称为最重量级的组合。刚刚跨界当歌手的刘涛这次搭档艾伦变成了喜剧演员。其实跟他们在一起压力特别大，想象不到的大，就他们一秒钟就会逗你乐一下。我经常就是跟他们在一起，我是就我一笑就会哭，然后哭的就是那种眼泪哗哗哗哗的。其实我就觉得被他们逗得特别好玩。和以往的喜剧舞台不同的是，这是一组跨界搭档，他们的作品不仅包袱不断，更是根植了中国优秀传统文化，目光锁定普通人的生活，将大众现实生活中的喜怒哀乐、悲欢离合融入到每个作品中。中国不让虚伪。值得一提的是，郭德纲和吴秀波此前在《欢乐喜剧人》中各担任了一季的主持人，这次在《喜剧总动员》中，两个人却是首度同台合作。节目中，吴秀波和郭德纲这两位影视界的泰山和喜剧界的北斗，将在节目中带领各队队员逐队厮杀。就郭兄，退赛算了。近两年，喜剧类综艺节目在电视市场上异军突起，收视口碑成绩斐然。这档跨界的《喜剧总动员》9月10日起将在浙江卫视播出。先锋编辑整理报道。学比学比，阿威学比，冷热酸甜，想吃就吃。您现在收看到的是由冷酸灵冠名播出的娱乐金风娱乐虾戏八面通，我是孟佳。在这里呢，要再一次感谢南国丽人我们提供的美容支持。想要知道好吃的地方在哪里，就赶紧关注我们娱乐金风的公众微信号，顺便的把你知道的好吃的宵夜店子推荐给我们啦。明天晚上同一时间，咱们继续不见不散，拜拜。